熟悉台湾空军的朋友们都知道，幻象 2000F16IDF 经国号是台湾的防空三剑客，但很少有人知道三者中最早服役的 IDF 经国号最初是为了对抗幻影 2000C 和 F16AB。 说来话长，让我们把时间线拉回到1979年，彼时冷战还没有结束，为了遏制苏联，美国与大陆建交，从而建立某种形式的联盟，在各个方面进行合作，欧洲人也纷纷效仿。当时美国曾考虑将 F-16A 出售给大陆作为对抗苏联的手段，同时提出升级歼8的导航系统。从来没有放弃过军售的法国也大力推动出售给大陆仍处于早期开发阶段的幻影2000。台湾发现自己突然被遗弃，在1982年预估了1995年台海将面临的威胁机种中包含了歼6、歼7、歼8、幻象2000、F-16A 等机型。而当时台湾空军主力战机 F-104G 已到达服役受限，此外美国迫于大陆的外交压力，也拒绝了台湾空军购买 F-16 与 F-20 战机的计划。台湾不得不自力研发战机，决定由当时的航空工业发展中心负责研发新一代自制防御战机，简称 IDF。 1982年航空工业发展中心开始 FCK-1 战机的发展专案，代号安翔计划，在1983年正式展开，旗下又分为鹰扬计划发展机身与通用动力合作，云汉计划发展引擎与相关系统，与盖瑞特合作共同成立国际涡轮引擎公司，天雷计划发展航电系统与美国西屋电子合作，天剑计划发展空对空导弹，在美国技术与关键技术协助下发展短程与中程空对空导弹。可以说FCK-1 战机自立案时就以 F-16A 幻影2005为假想敌，不过计划赶不上变化，1991年苏联迅速解体，美国用大陆制衡苏联的需求消失了，美国在太平洋的战略形势发生了变化，由台湾、日本和韩国组成的三角防御以遏制大陆成为了新的计划。不仅美国出售 F-16A 给台湾，法国也将幻影2000卖给了台湾，经历了釜底抽薪的台湾认为这是千载难逢的机会，展开了大规模的购买。 IDF 没有了假想敌，台湾空军将订单减少了近一半， FCK-1 的生产与提升方案便在预算排挤及总量考量的规划下因而遭到牺牲，不断被美国打压的 IDF 渐渐被冷落，最后逼的研发团队有的跑到巴西，有的跑到韩国，生产工作规划为自1992年始而至1999年生产线终止，共计8年度以每月4架产量生产。当然后来 IDF 也没有停止过升级完善，包括翔升计划、翔展计划等等。所以说只有自力更生才能不受制于人。 IDF 的总体设计具有典型的第三代战斗机特征，机动性良好，电传、多普勒雷达、 1553B 总线、主动中巨弹等等，追求机动性的意图非常明显，利用边条翼提高飞机大迎角机动性能，延缓跨声速阻力增长趋势，减小翼身干扰阻力，并提高结构承载能力。进气口采用固定式 S 型进气通道的设计，战机在高攻角时不会出现引擎进气量不足造成失速。此外由于进气口向内弯曲，使得引擎所产生的余热较不易散失，无形中减少了进气道与风扇段的反射讯号强度，增加了隐身的特性。唯一不令人满意的恐怕就是双发设计了，对于这种轻型飞机而言，付出的阻力、重量上的代价都是得不偿失的。不过对于设计人员而言也确实是迫于无奈， TFE-104270 比首选的 F-404 差远了。航发中心研制战机的过程颇为艰辛，虽然美国政府暗中默许洛克希德公司协助台湾进行研发，但在设计时却进行许多战机的规格限制，使其性能受限。以作战半径来说，早期更限定不能超过 F-5E 的463千米，使得 FCK-1 的气动力构型较 F-16 苗条许多，也因此无法携带太多燃油，只能定位成防卫性战机。 FCK-1 的气动力设计概念大致与 F-16 战机类似，具有升力中心在机身重心之前的先天不稳定灵活特性，因此需用飞控电脑辅助方能操控。气动力构型采取双发动机，具一根前缘延伸板的异动体梯形中单翼，全动式水平尾翼，大型单片垂直尾翅设计。进气口部分则与 FA-18 相仿，至于机身两侧翼前缘延伸板下方为结构简单轻重量的皮式进气口设计，发动机两侧的尾眼末端各有一上下开合的减速板，类似 F-16。
水平尾翼、垂直尾翼、襟翼、起落架舱盖等则采用复合材料，以减轻机身重量。机身1000元延伸板和机翼内都装有适型油箱，但由于机身狭小，内载油量只有2111千克，双座机的载油量更少了227千克，所以续航力大受限制。 FCK1 的气动力构型并不强调高空高速飞行，但在中低空及马赫 0.8 至 1.5 时则有相当优异的飞行操控性能，这正是一般空战的飞行高度与速度。 FCK1 的动力来源为2具美国盖瑞特公司与航发中心合作研发的 TFE-104270及美军编号 F125GA100 涡轮扇发动机，发动机旁通比 0.46， 压缩比19，重量617千克，每具可提供2749千克的军用推力及4291千克的后燃推力，使 FCK1 的战斗推重比约达 1.0， 发动机本身的推重比则为 6.96。 发动机对战机性能影响颇大，早期美国更限定单具后燃推力为3788千克，所以 FCK1 推力不足的传言一直挥之不去。由此传言，当年美国为限制 FCK1 的对地攻击能力，故在飞机上加装推力控制器，当起落架处于放出状态，如停于地面，推力就被限制在某一等级，如此最大起飞重量便无法增加，这意味着 FCK1 无法携带太多沉重的对地攻击武器。当飞机起飞离地，起落架收回后，限制便会解除而回到全推力状态，如此空战性能便不受影响。在武器方面， IDF 的固定武装为一门20毫米 M61A1 火神炮，配置方式与 F16 相似，皆位于机身左侧1000元边条板根部，但弹药仅400发左右。 IDF 共有8个挂点，除了 M9 和天剑一型、天剑二型空对空导弹外，尚可传统式炸弹、子母弹、激光制导炸弹和 AGM-65 小牛导弹。为增加航程， IDF 机身中线和翼下内侧挂架尚可挂载567和876升的外载油箱，最大负载下可加装3具876升外载油箱。虽然 IDF 可配备的武器系统不少，但由于主要以执行防空作战为主，固空对空导弹为最重要的配备， IDF 最多可配备4枚天剑一型和2枚天剑二型空对空导弹。由于台南空军基地仍库存着数量庞大的 M9P4 导弹，因此台南基地的 IDF 战机将以配备 M9P4 型导弹为主。 M9P4 具部分全方面攻击能力，但不具抗红外线干扰能力。清泉港空军基地的 IDF 战机所配备的是天剑一型空对空导弹，具有全方位攻击能力与抗红外线干扰能力，超视距导弹都将装备自产天剑二型空对空导弹，主动雷达制导，射程超过70千米。综合来说， IDF 是一款成功的三代战斗机，在设计上可圈可点，在它出生的年代综合性能算是亚洲前茅了，对于我们来说保持着敬仰的心态膜拜就行了。感谢观看，如果您喜欢本期节目，请点赞订阅我，您的支持是我更新的动力。